太难！堵老子家，你堵老子家啊！就我手雷炸你！奶奶嘴！Yo, move all the stuff out the chest. Move all the stuff out the chest. Hurry up. 你扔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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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扔！扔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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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扔
Get in here where I'm at. Get in here. Segmentic! Segmentic! Out of this chest! Despawn everything in this chest! Hurry up! 急了，老外急了啊！急了，刚才还在笑我啊，现在急了吗 ？You're picking it up, you dumbass fuck！ 小刘，请你保呀！啊，是不是急了？你保没人拿？急了是不是？拿光了！开了！啊，没开！没开！差点！Hey boy, come on! 开了！还有一道门，最后一道门，后面有门，放下。后面一道门，小心点。后面一道门堵一下，先堵一下。后面一道门得要船，不然的话那个打不了枪。他也开不了，他也打不了枪。他出来了，所以都没行。我卡了，我丢雷丢不了了，我卡了，卡了，卡住了，掉了，好像掉了。不会吧，掉线了吗？我操，完了，这老魏，哎呀，他网速比我们快啊，他进来把我们全杀了，哎呦，什么鬼啊，我操，重启，应该是服务器。哎呀，这老外网速比我们快，这很烦、啊。我们加速器好的，连上就很快了。他们这美国服务器，他们刚好在国外，他们刚好是，哎呀，头疼死了。哎呀，这门都开了，准备冲进去一锅端了。你们进一下能进吗？你能进吗？进不了。再挤。给我一下 IP， 我用 IP 挤一下，快点，给我一下 IP。 哎呀，哦，IP 我没记。 IP 没记吗？完了，我发了呀！完了，我发你们了呀！啊，我先发了。嗯，进不去啊，这个。重启要两分钟。哎呀，我的装备我不会被老外打死吧？我上个厕所，拿回来，上个厕所。我还在水里，难受啊！啊，来了啊，能进了吗？还不行。哎呀，爆炸了。这老外进的肯定比我们快，啊。
哇，怎么为什么会这样啊？关键的时候，给我来一下等这不个到东水西。点，它就重启了。关键时候啊，老外也在急啊，老外现在心里也很急，老外心里也很急啊。哎，能进了吗？不行。我可是有 AK 的人呐。也是这个界面，应该是在读条了。对啊，应该是在读的，我应该进来啊，我进的好慢啊。嗯，这不会凉了吧？哎呀，进了，进了，进了，进进了！了，哎哎，再读了，再读了，再读了！看哎，谁这快读的了？肯定没老外快，我操！他杀不过来的，我们能躲。他要杀这上面防的。我！这，哎呀，我把他补，哇，这好慢啊，这进的好慢，我操！哎呀！哦，谢谢无知送的一个电视机，谢谢我们的无知，谢谢。好危险！啊，头疼！害怕，我进了。你先进了我吗？进了，你进进了了，吗？我你进进了，我了？进了，进了，进了。有事吗？有出事了没？没事，没事，没事。别让他修门啊！别让他修门，堵他，堵着他，不要乱跑，堵着他。没队伍了。组队，组队，组队！我先组一下，我先组一下。我先，你先组队，你先组队。我去拿瓶水。按几号键呀？Tab，然后左下角。对对，每个人按 E。啊，我来了。进一下队伍，快救队友！救队队友！友呢？我！违心违心！我！进我去炸！我去炸啊！别进去！别进去！去炸！完了。开了！还有一道，开一道门是吧？对。后面这个是谁呀？祖上，全部祖上，全部祖上。需要阻我一下，阻我一下，我得去做雷了，雷不来，我住了。来阻你。进一快！下。哎，son of a bitch！OK，OK，我去带东西啊，我去带东西，等我一下啊！一定要堵住啊，一定要堵住！后面看一下。我去带雷。打一道见一道不行的，你要这么简单的话，那不用操家了，那谁都操不了。捂住啊！
就怕这火药不够啊，这个。还有六滴血。还六滴血吗？六滴，六滴，六滴。等一下，马上好。我只能做六颗雷啊！我把家里勘探拿出来，勘探装置拿下吧。哎，还能做点火药，做点火药，还能做点。是不是可以带点油过来？然后的话，那个开着船在后面可以堵他。不用，他后面做了这个五十多个。哎，爆炸时间有没有？喂，到现在还有七秒，还有七秒。等一下，没事，他们走不了，他们走不了，他们 TP 要六十秒的。我来了，他们走不了。开了，老毕小心点，你们还有吗？他们下线了。还有门吗？直接杀豪吧。下线了，他们放弃抵抗了，玻璃心了，让你他妈进我家。石头啊，石头。哎，电钻。哎，怎么看他们点了？操，电钻，哇，200AK， 带回家，200AK， 我操！哇，好多硫磺，好多硫磺，哪里啊？看中路，里面还有门，里面还有门，你们还有门？哇，3600飞料，哇，我3600的飞料，哇，发财了，哇，做 RPG 可以做 RPG 了，快全部带回去，全部带回去，要抽奖了，赶紧全部带回去，看一下硫磺，1000飞料，这还1000飞料，还电锯，我操！哎呀，半自动枪体，哇，什么？哇，真管事，哎呀，好肥啊，这老外。里面都是钢的，你们肯定更有钱，你们肯定更有钱，来，把东西全收了，带回家，东西全收了，带回家，全部带回家，带回家，我开炸了，快，把废料拿一下，这个冲锋枪枪体拿一下，我们睡在跑了，买宝了，这装逼，我操，堵我家，这么难吗？上面带有自己人吗？好，老外，进线好，老外。啊，国人，啊，国人是吧？来，带回家吧，东西带回家先。送一下 ，B2B， 送一下，尾气 B2B 送一下。满饱了再送。快！赶紧把东西全部送回去，快发育，这个发育很快。这边都是钢的啊，这里面都是钢的，这它可惜它门不是钢的，不好意思了，那我就爆开了。我刚好用手雷可以爆开这两道门，炸中间的话，太肥了，这两个老外太肥了，看来玩了很久了啊，玩了很久，玩了有一天了啊，昨天开的服，玻璃心了，下线了，你看我这个地方玩了一个多小时就把大家操了，哎呀，头疼啊，门口老外，家门口老外。你们不要回来，门口有老外。你死了吗，伟星？没有，我进甲了。他们上我们家，谁上我们家？在哪？快！跑楼。他们只跑楼了，搞死！哎，我这个炮楼里面有这个箱子吗？我存一下炸弹。没有。有一个箱子，有一个。把炸弹存一下去干架。打掉。我来打爆炸时间。有爆炸子弹吗？他门呢？你们有爆炸子弹？谁有啊？
没有。哦，这个炮楼是吧？勘探装置。全封死的，一乘二。一乘二。嗨，开门！来，出来手，出来手！堵死，堵死！往死里堵！开门 ，Hello。小操，我们家不存在的。Hello。打打打打打，再打再打，再打。还差一个，我去做一下。还差一个是吧？可以。啊，还差一个，我去做。哎，他这个门都没有啊。全分子炮楼。那他也出不来啊。他可以 TP 啊。这搞不了啊，这跳不上去。哎，可以垫上去，来垫垫一个人吧。垫一下。站着垫，不要紧。哎，我操！我摔死了。啊，操！来跳进去，跳进去，赶紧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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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赶紧跳，大残大残，大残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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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去摸一下包。没人了。啊，继续炸，继续炸。站着点，站着点。我给他打死了。啊，把他领地柜收了，领地柜收了。又是钢铠甲。又钢盔钢甲是吧？对对对，站着别动，站着别动。哦，没有包了。有的话我拆。那领地柜什么都没有啊？怎么凑齐啊？他有 TP 过来，又打六两百，没带东西过来，搭上去，搭上去，搭搭搭搭搭，都站领地柜边上，来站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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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搭个梯子，搭梯子上去，来继续操，继续操，那个家继续操，来追追，往后站，来我们这边，哎，你们可以做一个普通的梯子，就不用搭那个梯子呀，对，我弄好了梯子，继续操家，继续操家。继续抄家，走走走，免得老外上线了，免得老外上线了啊！继续抄家，快快快，让行让行，遇着快点躲，搭普通梯子来，往后退，站我后面，站我后面，站我后面。OK， 上上上。等一下，先不要上去，站我后面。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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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过来过来。好，上去上去。几个雷就把我们家端了，那来嘛，那。来嘛！我操，这老外，你要过来送雷，那没办法了。你要我们家有七道门吧？七道门最起码需要大概一百多发雷啊！一百多发雷丢的话，要丢个五到十分钟，五到十分钟我还打不死你啊！这老外都想多了，这个想多了。啊，那 C4 那肯定没办法，你要过来 C4 过来炸我的话，那我肯定跑路啊，对不对？再跟你打，走一下啊！哎，我丢雷了，伟星出来，你们物资捡完了吗？我还在看，捡完了，捡完了，捡完了。那不就把那个熔炉加下。
血槽都比较好。哦，有几颗雷灭了啊！等会我先捡掉吧。灭了几颗雷。有人被银甲腐蚀了。这我知道。门开了，门开了。灵灵柜里面有东西吗？灵柜有锁，等会打开才知道。看后面，哇，他们做了一个船室，我日！看，把船包起来，哎，做了一个卷闸门，可以开船走。这灵柜肯定是有东西的，肯定是有东西，肯定有宝贝。让一下，让一下，奶嘴嘴，让一下。炸了，炸了！丢雷了，让一下。来把东西收了，可以搞完了，搞干净了已经。差不多了，走。电钻，压封个门吧。家里扩大家里啊。可以了，哎呀，重要物资都拿到了，拿了好几把 AK 呢呀，基本能拿的都拿了，还有什么缺的呢？没有缺的了，对吧？潇洒，主要是把它日死，知道吧？把它日死就可以了。铁道游击队，怎么死个铁道游击队啊？啊。电钻，潇洒。终于存一下，嗯，发了，这不老毛子吗？打狙。老毛子在干嘛？往下。哎，这边怎么又在打？这是我们自己人吗？好了。不知道这个今天就先玩到这了，明天再继续参加这个房子。好了啊，今天就先玩到这里了啊，明天见大家。今天只是发育了一小会儿，完了，顺便操个闸，明天再玩。明天咱们再玩。抽奖。大家抽一波，每天会抽5000到10000左右啊，每天会抽5000到10000左右，然后现在再抽1000块钱人民币的现金给大家，然后点一下这个电视机发一条弹幕就有几率中奖我们的1000元人民币了。
每天都有。一次性赠送十个荧光棒以上的，一块钱礼物以上的就会获得这个主播的徽章，然后呢，而且每天都会包裹，你们会领取这个虎粮什么的。有了徽章之后，每天就可以参与每天的免费抽奖了。然后点一下右上角分享直播间，分享到 QQ、微博、贴吧空间，都有几率获得金豆、银豆或者虎粮等等奖励啊，好吧。等一下。我要抽根烟。谢谢欧尼送大瓶，谢谢血色彼岸花。每天会玩5款到6款游戏，恐怖、色情、残暴、一 Q 版，什么游戏都玩。然后这个玩各种的单机、主机或者国际网游啊，这个想继续看的可以点一下右上角订阅啊，什么游戏都有，点了订阅绝对不亏，什么游戏都会玩，精通38个国家的语言，迪拜3家公司啊，一个月大概赚个1400万美金啊，订阅了之后我的跑车你们随便开。谢谢不敢日主播。刚好有个游戏拳击俱乐部蛮想玩一下啊，拳击俱乐部。谢谢平平淡淡送大瓶，谢谢。骚气。玩一小会这个恐怖游戏，玩一小会啊！谢谢白云之巅送大瓶。先给大家截一个船，截完船之后呢，然后再开一波船。啊，截过了，然后再开一波船。OK。好了啊，这个咱们玩一下这个恐怖游戏啊，看一下这个好不好玩啊。封闭的噩梦。谢谢单曲的循环送的2个大瓶。不晓得好不好玩。这个叫闭锁噩梦啊，闭锁噩梦。玩那个森林吗？森林，谢谢亲近我的微笑送大瓶。这个看起来有点恐怖啊，自己一个人在家，这个就躲在被窝里面看啊，也不知道恐不恐怖。看一下，封闭的噩梦。
出现了一个女人。嗯，居然这种叫声，这种呻吟声。谢谢张家是小朋友送的七个大爱瓶。姑姑，哎呀，还说的是日语。姑，好像被人关起来了啊，禁闭室啊。我操，这女的好丑啊，难怪吓了自己一跳。姑娘哥，我的心。这女的像个男的呀。手机包包，你还好意思带包包。あれ、啊，控制不了自己的手是吧？左手が。这演技能不能，動かない。这演技太差了，还不如我来演。どうして？何なのこれ？谢谢世约送的两个大瓶。咦，这是手机。夹杂着剧烈的杂音，好刺耳的声音。来电画面显示未知号码。哇，这太丑了。真丽雅小姐。小孩子，小孩子打电话给我。真理啊，上代真理啊，参加这个实验。我的名字マリア。私は神城マリア。わからない、何も思い出せない。そうでしょうね。因为你还不完整啊，怎么样才能变得完整呢？你到了试验，这个孩子知道我的事吗？あなたは誰？私を知ってるの？あなたにはある役目を担ってもらいます。無事に実験が成功すれば、あなたを解放することを約束します。哦。私の。え、もしもし、もし。千鹤不回答我的问题。我操！我操，这什么东西？今の、何？啊，现在看到自己的脸，哎呀，这自己的脸也跟鬼差不多。求救。想到这点，试图打开手机的开关，但完全没有反应。刚才确实有电话打来，到底怎么打进没有电的手机？到底怎么回事？试验又是什么？为什么挑上我？不知道，我什么都不知道。警察局的电话是110，这是智慧型手机，而电源关闭在这里。这些事情我还记得，刚才打电话过来是一位叫千鹤的孩子，我的名字大概是上代真利亚。真利亚，左手无法活动，啊，要趁早离开这里是吧？桌上放着一个女士包，这是我的东西吗？完全想不起来，不管怎么样，先看一下有什么东西吧。看看这个女包里面有什么东西。我操，这样就把包打开了是吧？教学探索，开始探索之后就可以用指针对在任意的方向啊，任意地方开始调查。游标，哦，是钱包。
里面有几张钞票跟零钱，身份证，动物园入场券。这个狮子长得好像包皮啊。谢谢，爱是回忆的味道送的七十个老司机。他不要了是吗？是迷你尺寸的手帕。这个呢？这张纸是什么？看一下这张纸。哇，这有把钥匙，某种记号，化妆品，清爽色系的粉饼干盒，口红。看样子是个半解密游戏，解密的话我智商很高。针和线，针线包。这什么？化妆镜。哎呀，吓我一跳！这脸，这是我的脸，怎么这么老啊？这台行动电话，就不能请一个长得漂亮的女主吗？长得漂亮，她玩起来都带劲啊！女士包。好，把包包收起来。被包住的钥匙，包住钥匙的纸，行动电话，钱包，动物园入场券，化妆镜，针线包，化妆品，手帕，还有化妆品啊！你还需要化妆？可以。谢谢514送大瓶。重新环视了一下房间，看到这个房间的房门。门把上被锁链层层缠绕着，而上头的锁有两道，分别是密码锁与钥匙锁的挂锁。尝试摇晃一下，摇不动。试试拉开锁，这也拉不动。谢呆呆鱼送大瓶。没有其他能逃脱的地方。果然没有，看来要出去外面就只能想办法打开这扇门了。可是该怎么做呢？我决定再次调查这个房间看看。我们就有钥匙嘛，有一把钥匙可以直接开这个锁，对吧？我们就直接把这个锁开开。使用道具教学，这都是一些这个教学。我们可以使用这把这个被包住的钥匙，来用这个钥匙来开这道门。这把锁说明了什么？不知道啊。锁说明它是个锁呗，然后有个孔呗，然后让根棍子去插呗，不是这样吗？锁嘛，人人都是一道锁，无论是男人还是女人都是一道锁。看见有没有合适的钥匙了。啊，这有张纸。桌子下有个东西，被撕碎的纸片，写着二，英文二，保管。纸片，这边还有个纸片。哎，N， 这原本是一张完整的纸。 P A N， 纸片的顺序，它是被撕开的纸。 R 应该在 A 前面。 R A N 拼到一起，没办法。虽然能完整的拼出这些撕裂纸到底什么意思，再找找吧。应该纸解开挂锁。这个纸拼起来应该能解开这个挂锁。打不开，看来密码不对。
啊，这边还有两张纸，我来剪一下。P。K。有鬼啊、哦！我当然知道有鬼了，这还用你说吗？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P 是没有撕碎的，左边是完整的，这是在左边。P K 肯定在右边，我们先拼左右两边，然后再看一下这个纸 P 二 P 二，然后 A P 二 A N K， 应该对了。这样的话，这就是一张完整的纸 P R A N K。纸的撕裂处刚好吻合 PRANK， 这应该就是密码锁的密码。我是不是很聪明？我是不是很聪明？开了，转对字母就成功打开了挂锁。我卸下缠在门口的锁链，啊，这样我们就可以出门了。教学章节，这什么意思啊？这是根据你目前故事进展的状况，以路线和章节显示出来。进行第二轮游戏，内容也会继承。颜色较亮的纹路代表进行的线路啊，就有不同的这个线路是吧？哦，那你苦嘞？那你苦嘞？好难听！这不单单只是漆黑，感觉甚至像一丝光芒都没有。我战战呵呵的伸出手去，没有什么特别的触感，也没有碰到任何物体。好黑呀！我大胆地探出头，突然果然还是看不到听不到任何事物，完全的黑暗。开门了啊，该怎么办？出去不会有什么问题吗？但也没有其他地方可以去，只能前进了。我下定决心，将脚跨出门的另一侧。哎呀，这么黑啊！当踏出脚步的瞬间，我被黑暗包覆了，我甚至无法知道自己是前进还是退后，是掉落还是漂浮。虽然能够呼吸，但感觉好不舒服，失去了平衡感，醉酒般的感觉向我侵袭而来。当我再也无法忍耐恶心时，不禁要呕吐的同时，眼前突然一亮。嗯，这是走廊，看到一扇门，这是刚才那个门吧？刚才这个门走出来的，而且我明明不记得伸手开关，那扇门却自己关了起来，门自动关。我真的是从这扇门走出来的吗？试试打开门。开门后发现就跟刚才一样，门的另一侧也是一片漆黑，果然完全无法得知另外一侧的状况。如果穿过这里，能够回到刚才的房间吗？虽然那种感觉很不舒服，但最好先确认一遍。我再次跳进门里面，与刚才一样，被黑暗包覆之后又回到了房间。看起来虽然很荒唐无稽，但空间之间确实有着联系。不过我不打算待在这里，或者能从刚才的走廊移动到外面啊，离开这个房间，离开这里。
哎呀，哎呀，这么黑呀、啊！你们怕黑吗？すいません、誰かいませんか？哎呀哎呀呀！想找人求救，对不对，小妹妹？那不如逃生，逃生那肯定很恐怖了，那还用说？看看再说吧，我也才刚玩呢。那每个门都打不开吗？这个小妞。Alenka，哎呦我去，说话这么娘炮，这个娘炮。哎呀，最讨厌这种娘炮了。电梯，电梯也开不开吗？啊，这电影游戏，对，电影游戏，真人拍摄。借左耳送大瓶。哎，电梯突然开了！恐怖游戏的恐怖之处就是你觉得它不恐。我操！这什么？哎呦，这脸，我操，脸都烂了！哇，追我！哇，这多变态啊！烂脸，转角遇到爱。如果在你们家一个某个黑暗之处，这么一个男人出现在你们家，然后拿着刀，然后追你们，你们怕不怕？你们仔细看一下，你们家的黑暗之处是不是有一个烂脸的男人啊，在站在你们家的一个墙角？谢谢鲤鱼送的一本魔法书。这扇门没有上锁，我急忙用双手固定住门把，就算这样贴着门，要是被强硬的撞开的话，要是他进了这个房间的话，我会被杀，拜托了别进来。嗯，体感上大概过了五分钟吧，已经过了很长一段时间，但门的另外一侧没有声响，也没人进来，看来终于撑过去了。鬼为什么不追了？啊！如果我是这个鬼的话，我他妈我要把你追到死啊！你不死了，我操！咦？不禁屏住呼吸，这是什么尸体？这他妈明明是娃娃！这么多娃娃的残肢？不对，这是人工物。虽然因为阴暗而无法确定辨识，仔细观察可以看到这个坚硬的材质，打落在地板上大概是平均体型尺寸的身体与四肢，人体模型，假人。哎，谁在笑啊？谁在笑？咦，刚才的声音是我操！你他妈还会说话？这个充气娃娃高级啊！那你人形が……哎呦！什么鬼？抓我的脚！不会吧，人偶动了？掉落在我脚边的人造手臂突然抓住了我的脚踝。我强硬地拉开人偶的手臂之后，蹲在了墙角。
尽可能远离人偶。对，交代。阿西，开始。哎呀，变态啊！黑阿西，他到底在说什么？想要手还是想要脚？难道是我的？那具人偶确实有只有脸跟身体散落的四肢，找到合适的四肢把它拼起来。要把这个人偶拼起来吗？哦天哪，我操，这尼玛人偶所需要的手脚，这腿我也不知道哪个腿是他的呀，这腿脚不对，这个呢，这也不对，这个他妈有腿毛，这个，哇，人偶还有腿毛啊，这个，放置，腿的话是这个。这有点不搭，这个腿吧，这个姿势也不对啊，这个OK， 脚丫子是吧，应该是这个脚，手臂是应该是这个不对，这个手不对，这个手不对的话，另外一双，这个手也太小了吧，这个手太小了，这个也不对，应该是这双手。看起来有一种违和感，不对，这明显是个男人的手啊，这个对了，这个绝对对的手，还有右臂，难道是这个？哎，好像不对吧？右臂不是这个吧？这个吗？对了，没有四肢的人体模型在笑啊，狗日的！那你这样算是装对了吗？或许是我想太多，但能听到似乎有些开心的声音。也许试着装上其他的部位，其他的部位。又笑了，这也能装上，看来他的反应越来越高兴了。我操，能不能不要这么笑，我操，你们有没有感觉到在你们家黑暗的地方，就是墙角啊，没有开灯的地方，有那么一个女人坐在那里对着你们笑啊，只剩一个，
的。これ。哦，谢谢我，谢谢我啊！这个谢我把它拼起来，是不是？是不是？这个是什么？当我迟疑的时候，听到物品掉落在地面上的声音。他给了我三张纸牌啊，卡片啊。捡起来长方形的纸片，魔法般的图案。哎，这什么意思啊？看不懂的文字记号。那你，过来。这什么玩意？这什么玩意？他们说要给我的就是这个吗？当我打算向他们确认时，人偶却保持沉默。啊呢？这女的居然敢跟鬼说话！啊，要出门了，要遇到其他的鬼了，怎么这么多鬼啊？这房间只有一扇门，看来只能再回到刚才的走廊。刚才走廊有个男鬼啊，烂脸鬼。门的另外一侧现在是什么情况？现在该怎么办？如果那个人还在的话，但是没有其他地方可以去。我们现在有两个选择，不同选择，不同剧情，到外面去，或者继续待在房间里面。到外面去，胆子大，肥，胆肥，继续待在这里也没有意义，只能祈祷那个人不会再来这边了。别出去，就是要出去，就要出去。卡片。我一到走廊，立即确认那个人没有在附近。我立即确认周围，没有人在。看来那个人并不在这附近。稍微安心的我，又重新注视着走廊的深处。这么说来，我刚才忘我的逃离那个人。虽然刚才急忙的逃离那个房间，没注意到这条走廊还有路，只是太阴暗。看不出来这走廊有多长，只要稍微往前进一点就走到尽头。看来这条走廊走到了尽头。这音乐有点诡异啊，音乐返程。接下来该怎么办才好呢？这条走廊上的门只有刚才放着人偶的房间跟我一开始所在的房间才能开启。完了，有鬼的声音，听到没有？怎么回事？刚才在这里走动的时候明明没有听到的，有鬼！谢基拉夜神月送的一个电视机。我操，这是什么？这是人吗？脸为什么是紫色？这是人尸体腐烂之后的颜色。是一条人形在读书，但不是刚才那个人，是另外一只鬼。哎，这不对啊，这是戴着面具吗？不像戴着面具，因为他的手的颜色，手的肤色也是紫色的。紫色面具，奇怪的图案，漆黑的长袍，只是完全无法听出这是什么语言。看起来也不像拿着什么武器，也没有企图要对我做什么。或许能沟通，跟他沟通啊。すみません。